你说的这些个苦楚，做爹的怎会不知？可大王一日不出谷底，你我就得再熬一日，熬住了才有活命。前些天小子们又去探了道场，气味比往前更臭，那满地的骨头渣子，不像人，不像牛羊，却跟咱们一般大小。这天杀的毛团，日后大王知道了，定饶不了他。小声小声，你这瓜皮，复兴大事还得从长计议，真是可怜你那兄弟。什么味道？居然是只两脚羊，这鬼地方也有鲜肉送上门。
下刁民，速速拿下。Yeah.
此地，不知死活。朝规矩天理，哪个说了才算，哪个放任不管。你瞧那鼠辈到家人亲，他怎么就落得个子王赴汤死不寒。
死地，不知死活。Thank you.